在哪里？上面。被发现了！拿命来！刚刚枪声太响，我没听清。你来跟我翻译翻译你同伴的遗言。掌门，我听到了枪声，发生了什么事情？双手抱头，蹲好。我们的政策是坦白从宽，抗拒更严。其实你不说，本座也知道派你来杀我的，必然是灵泉宗。看他反应，蒙对了。难怪灵泉宗一直没动静，原来是花钱雇杀手。门派比武结束，本座亲自给他们办场解散晚会。封掉气脉，关押起来。是。解决躲在暗处刺杀宿主的杀手，获得30点门派贡献值。这波贡献点送的挺及时啊！还好最近素澡房锻炼了体质，不然那2枪得把本座干废了。接下来，宿主消费50点贡献值，获得极品火种玲珑火。炼丹，得炼些疗伤丹和素体丹给弟子们备着。为了这些弟子，本座真是操碎了心。尤其是你小子，真让本座费了不少心。这不是萧家的废物吗？废物还真来参赛了，是给其他选手送福利吧？可能是被人虐着虐出快感了。我师弟，张嘴！好快！做得好！此等速度，绝对是门派内顶尖弟子，必是青阳城第1天才厉青阳。和儿，这李青阳身法矫健，实力不凡，在门派比武相遇，莫要轻敌大意。长老，都是天才，谁怕谁啊？哟，这不是醉忌堂哥吗？我这绝阴谷大长老的亲传弟子刚回城，就听说你的消息了。绝阴谷可是堂堂6流门派，而不是像你这9流。堂哥，事实已经证明，家族当年倾尽全力去培养你，就是一个错误。我萧灵叶才是萧家的未来。说起来，我还要感激堂哥为我开了第1脉。你，灵叶，记住了，你哥永远是你哥。躲不开，哪怕没了灵根，哪怕没了修为，你一辈子也只能待在哥哥的阴影之下。各派高层请前往观战台，参赛弟子等待首轮分组。一个废物就不该出现在这里，也不该存在于这世上，丢我萧家的脸面。是那个废物投靠的掌门。不要对本座的弟子带有杀意，否则老子一枪崩了你。这首诗，意思是说他自己脑子有问题，怪不得会收留废物，原来是个傻子呀。本次大赛共200名选手参加，为避免同门相遇，会区分甲、乙、丙、丁4大赛组。首轮第1场，铁骨派田七对战大红门孙凯。好大只啊！军长们，看来今天是我大红门的幸运日啊。孙凯虽然是开麦12段，但下手很有分寸的，军长们不必多虑。那我先多谢刘长老了。开始！完了，没收出力。12段这么弱的吗？掌门还盯住我们半桌吃老虎呢。军长们，你是把资源都放到这一个弟子身上了吧？
侥幸而已。孩子们，大闹一场吧。